大家想知道这样一个蒙古包需要多少钱？是好奇这是在干什么呢？我们要装修一下蒙古包啦。去年蒙古包简单的做了一下这个，包了一个包，也没顾上弄。今年要把蒙古包把炕给它弄小一些，然后弄高一些，里面弄个火炉，我们就可以生火炉把炕给它弄热了，然后人住着就更舒服了。夏天的时候，蒙古包是需要晚上住人的，包括朋友们来玩的时候，蒙古包也可以住人。冬天的时候是一直没有在里面住。这个蒙古包，请的这个特别会弄蒙古包的叔叔，这个是专业人士弄，看那地铺的多平。大家就期待蒙古包的焕然一新吧。然后动土我们也是要看日子的，今天是看好的日子。动土除了看日子，我们还要放鞭炮，鞭炮已经放过了。我们还要吃油炸糕，他们不知道我告诉他们要吃油炸糕了。他们一会儿吃到我买的油炸糕，他们一定会特别开心。吃完油炸糕以后，寓意着我们蒸蒸日上，寓意着我们这个动土是会给我们带来一些好运。看看油炸糕好没好？再没有夹子高，地已经铺好了，开始上水泥了。水泥一抹好，咱们这屋子就好了啊。然后把东西一往进搬。哇，一天整好了，而且这个弄完地感觉老大了。大概就是这儿柜子。这儿炕桌，这儿做饭，这儿放一个桌子，这儿睡觉，完美。着了，家也暖了，接下来就是布置这个家了。OK， 非常完美，收工，明天再续。经过3天时间，蒙古包已经全部收拾好了，我们的炕已经彻底铺好了，它是可以睡人的。然后这个椅子呢，来客人的时候坐的。本来这个地方总备盘一个地炉那种的，但是想到夏天蒙古包太热了，我们决定把地老虎盘到外面去。这地方放个火炉，冬天的时候取暖。这就是我们的蒙古包。很多人问我们的蒙古包里的怎么照明，有没有天窗？看，半景天窗。就是这样的，里面是很亮堂的，只要太阳不下山，它是不需要电灯的。给大家看一下这一筐是什么东西，这一筐是晾晒的干肉啊。这个筐本来是用来捡牛粪的，现在晾了干肉也是也是有所用处了啊。给你们说一个秘密，就是在蒙古包里面最抗潮的东西是什么呢？就是簪子，这是手工打的簪，所以这个东西是特别抗潮防风的。为啥给大家介绍这个东西呢？就是想跟大家说，其实我们的蒙古包外面也有一层簪，不管是蒙古包的包衣呢，还是蒙古包的这个防风罩，其实它都没有这个簪子重要，这个簪子才是蒙古包的灵魂。大家想知道这样一个蒙古包需要多少钱？这个蒙古包最贵的就是里面这个哈纳伞，哈纳伞是这里面最贵的，而且我们做了一个原木的比较好一点的，其余的东西都很便宜，几千块钱就可以做一个蒙古包。这个哈纳伞呢是后加的，所以它的造价比较高。这个哈纳伞也看你用什么木材，如果你用就像这种原木好的木材，它就相对应比较贵一些。整体这些木头需要2-3千块钱吧，就是这个蒙古包要一直用，不希望它下卸的话，你就必须用好的，所以它是比较贵的。然后外面这个是包衣，外面这个包衣里面呢还有一层塑料布。我不能给大家看，是因为都钉好了。这个为了防风，已经把它都钉上了，看到了吗？这个里面有簪，簪是蒙古包的灵魂。这个东西是属于那种又抗寒、又抗潮、又抗风的一个东西。然后外面这个是包衣帆布的，里面还有一层防水的塑料布，看到了吗？塑料布用来防雨的哦。很多人问这个蒙古包有没有隔音效果，其实蒙古包的隔音效果并不好，它毕竟是布呀这些材质的木头东西，在过去的时候蒙古包是没有这么高档的，它是卷起来马车直接拉走的那种，所以的话在过去它是很简易的，也没有这种水泥，也不会钉起来，因为它是分东草场和下草场，所以的话过去的话
蒙古包是很简易的，但是现在蒙古包就是一个固定的居所，以后我们就会把它弄得更好一些，更现代化一些，更漂亮一些，给人有一种我们要传承这种过去留下来的美好的东西嘛。其实并不是说我们盖不起房子还是怎么样，蒙古包这个东西呢，它是很有代表意义的，住进来也是很舒服的。你看我们改造以后，地变得更大了一些，更宽阔了一些。然后它里面的隔音肯定是不太好的，夏天的时候牛在外面吃草它都能听得到。但是呢，以前的蒙古包呢，周围它是没有人的，它是一望无际，谁都跟谁吵不着，所以的话不存在这个吵不吵。还有的朋友问防狼吗？为什么我们会在蒙古包旁边堆一个火呢？狼是怕火的，所以过去的话，它看到有火有灯光的地方，它是不会靠近的。难免嘛会遇到一些什么，但是遇到一些狼呀、豹子呀这样，过去的时候住蒙古包的人会有这些，晚上就不会让孩子随便出去了。但是现在呢，也没有狼了，而且过去的人都有打猎的这个本领，所以一般是晚上在蒙古包的时候不会受到这样的侵害。给大家看一下啊，虽然你们可能看这个炕不大，但是你们看到了吗？我1.7米的个子，我躺在上面。基本上就占了那么一点儿。我跟大家说，这炕上睡4个人是没有问题的。所以过去一家有5口6口，在一个蒙古包里，你们就感觉住不下。蒙古包特别放人啊，它这种弧形的盘一个炕，这样横着睡能睡10多个人，就4、5米的包。我要是往这儿睡的话，这边这儿睡俩，那儿睡俩，这炕上一定能睡4个人。所以说过去的蒙古包有这样一个炕，横着睡的话能睡10个人。那你横着睡一下，横着睡咱们这不够长。咱们要是再大点，这样的话能睡10个人。但是我们的目的就是坐这儿对饮。今天晚上吃火锅，这就是我完美的蒙古包改造。是不是觉得我们徒手啥都能干？真的，我们徒手啥都能干。